么不能拿上去？好，不拿。为什么不能拿？不拿。为什么？你要跟我讲。好，不拿了，走，回家。不要妈妈木头的。好，回家玩。先去吃东西，你不是要吃早餐吗？对吼。走快点哦，你最后一个，快点，走了。明明就是晚餐讲早餐。前面有厕所。都已经6点了。英语，你今天在哪里玩？你知道吗？你们今天在哪里玩？知道吗？哪里？要不要换衣服？这边有，好，我们去看一下。